今天我们吃香肠了。志伟，很多网友都说我们光腰不疼，今天我们就疼腰抬一下。三二一，开始。挑战成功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这就是我们家蜡烛拱嘴啊，一斤的话4到6个，还给你烧皮呢，给你发货啊。这里还有个大大的核桃肉啊，都是瘦肉。